推兵的这个决策是基于防疫还是基于政治的考量啊？如果是防疫的话呢，我在这里要讲清楚了，台湾的防疫的情况非常好，疫情控制的也都很稳定哦。所以菲律宾如果有防疫上面的任何的这个考虑的话哦，我们也愿意跟他们坐下来讨论哦。但是如果是基于政治的考量的话，那我们就要请他们三思啊，因为我们不能够容忍这样的事情，那我们也必然会有一些相应的处理。我们现在整个决策哦，都是以疫情的掌控啊为最优先的考量，而我们整个决策的核心啊，也是在我们的指挥中心啊。那至于马前总统的评论啊，我到这里在这里就必须要讲，这没有歧视的问题，只有疫情处理跟疫情掌控跟保护我们国人的健康是最重要的原则啊。因为现在的处理过程还在一个检疫的阶段嘛，等一届的检疫的阶段告一个段落以后，才有后续处理的问题。不过在这段时间，我们随时跟这个日本方面保持密切的沟通联系啊。那我们的台湾人需要就是在这个钻石公主号上面的我们的台湾籍的乘客啊，如果需要有任何的协助，我们会竭尽所能的协助提供给他们。好，谢谢。